後來日本這個地動有上新的進展，咱隨時報向凊知。咱先來看國內新冠病毒的疫情變嚴重了，敢若是高雄為年初到今已經有6例死亡的病例，這病例攏是65歲以上無主預防射的長輩。疾管署來提醒，這個疫苗的保護力只有4個月到6個月。建議有慢性病的高風險族群以及高齡長輩，愛去做新冠的預防射才妥當。這個公費的抗病毒卡比洛比的 COVID-19 的那個藥啊，這個因為你腎功能的關係，你就是1天2次。最近透早小兒科診所真濟人攏得到 COVID-19， 所以國內新冠疫情佫開始變嚴重，看診的人數嘛加倍增長。上周到上周的時候，我們就發現每一診的病患數其實在開始增加哈。以發放抗病毒藥的比例來講，好像上一周比前一周還要多1倍啊。那我們預估可能最高量很有可能會發生在8月中到8月底。來看高雄一個縣市，為今年初到7月26為止，新冠肺炎併發重症累積27例，其中6例死亡個案都是65歲以上的士大人，而且攏無取本季的預防射。接種疫苗或自然感染以後，那綜合的一個抗體通常會到2到4周會達到高峰，那大概在4到6個月以後，保護力就會明顯的一個減弱。疾管署特別提醒處理的士大人甲高風險的族群，上好逐年攏會取預防射。畢竟7月敢若1禮拜全國的門急診看診的人次都已經來到10605人人次，比前1禮拜增加117.4%。其實施打的人次開始在大量增加，就發生一件很詭異的事情，就是疫苗很快打完之後，我們去請領不到。像我昨天晚上就很多民眾打電話來詢問說，他們可不可以打疫苗？說不行，可能要去衛生所，他們就說很不方便。中央會昨開始已經判6000劑疫苗予北市衛生局使用。這禮拜開始會銷售送到轄區的合約醫療院所，還有指定病院的外門診部，予民眾來取預防射。